新的全球现场，大陆第一位的 F1 赛车手发生了翻车意外。更多的内容还有重点，我们把时间交给真荣。好，大家早安！全球现场时间，我们带你来看这惊险画面哦。这是大陆的第一位一级方程式赛车，也就是 F1 的车手周冠宇。7月3号，他在英国站比赛的时候，正当起跑第一圈的时候，就因为发生了5辆车碰撞的严重事故，导致周冠宇的车子发生了翻覆意外。一起来看当时画面。 车祸发生的原因是因为排位在第11位的车手加斯利，他在加速的时候左前轮碰撞到宾士车队罗素的右左后尾部，导致赛车整个失控撞向了周冠宇，而周冠宇的车子也被撞到翻覆，更是撞上了防护墙，还接着撞上观众席上的铁丝网才停下来。这画面可以说是非常的惊险。不过所幸的是，周冠宇他被救出来的时候是意识蛮清楚的，而他送医之后也在推特上头来报平安，同时他也特别感谢是赛车上头的 Hello 这个防护系统保住了他的一命。而我们带你来关注的是，现年23岁的周冠宇，他其实是现在中国大陆最受到高度期待的 F1 赛车手，因为他在去年 F2 的时候就获得了年度的冠军，也让他在本季成为 F1 史上首位大陆的车手。而周冠宇他也在今年的英国大奖赛排名取得了第9名的排位赛，刷新了他个人的最好成绩。没想到呢，在参赛的时候发生了意外的翻车、意外爆炸。不过他也立即在推特上头报平安，要粉丝不要担心他的状况。而他也透露说是赛车上面的这个 Hello 系统救了他。那我们就带你来看，到底什么是 Hello 系统呢？它到底是多神奇，可以这样子保住赛车手一命哦？它的昵称其实是人字拖，因为你看它这个的 造型就很像是一个人字嘛，它主要呢是在帮忙保护赛车手的头部系统，而它总共是有7公斤重，可以承受12吨的 冲击力，也可以承受一辆双层巴士这样的重量，可以说是赛车手的保命神器。而我们持续带你来看到的是，澳洲这边呢，这几天是接连受到暴雨的侵袭，水库水位暴涨满溢，导致淹水、土石流的状况。而短短24小时之内，救难单位就接到了将近2000通的求救电话。水利当局也在昨天紧急撤离了数千名的居民。但就在洪灾的当下，水利同时也出现了强风，风势吹出了大量的泡泡，海岸边的停车场布满了海水的泡沫。救难人员全力要抢救居民，也紧急中救出了一批受困的小马。澳洲气象局也警告，目前当地是进入了紧急状态，呼吁沿岸的居民要小心洪水带来的灾情。 而再来要看到的是，上海现在疫情是趋缓了，防控松绑，居民纷纷跨省出游。多家的线上旅游平台资料显示，从6月25号以来，海南现在成为了上海跨省旅游最受欢迎的地点，整个暑假几乎已经无房可订了。 从上周六至今，上海赴三亚的酒店预订单量增长了140%，而订单金额也是增长了180%。除了酒店之外，我们还有我们的旅游的一些目的地的门票，它这个数据是增长了483%。 上海民众报复性的跨省旅游，而且热度持续走高，多家航空公司陆续增卖班机，买不到直航机票的市民，就算是包机也要成行。而海南的三亚当地许多的5星级酒店涨幅也都超过100%。不过，尽管房价如此高涨，还是一房难求。现在预定已经到7月中下旬，但是还是完全不减上海人的出游兴致。 而接下来关注的是香港的著名科幻小说家倪匡，昨天是经传过世，享寿87岁。倪匡的科幻小说是深受欢迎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卫斯理的系列，它也被改编成电影还有电视。倪匡的儿媳妇其实也就是大家都很熟知的玉女掌门人周慧敏。周慧敏她之前曾经透露说，跟公公倪匡相处是非常的愉快，更大赞 倪匡很爱赞美人这样的处事态度。其实倪匡在3年前曾经出席这个活动的时候，他就透露说他罹患了皮肤癌，不过当时就决定要放弃治疗了。
香港知名科幻小说作家倪匡3号传出逝世消息，享寿87岁。他被外界誉为香港4大才子之一，与金庸、黄沾以及蔡澜齐名。他最广为人知的作品包括卫斯理系列、袁振侠系列，先后被改编成电影、电视剧。除了科幻小说之外，他也曾写过不少灵异小说、武侠小说，还创造了超过300多个电影剧本，作品产量惊人。倪匡曾说自己当年创作力惊人，3、4天可以写好一套剧本。比如李小龙的代表作电影《精武门》，倪匡也是编剧之一。他和金庸的好交情，曾经为他代笔《天龙八部》，也是令人津津乐道的趣事。2005年，当年年届70的倪匡坦言自己已经过了写作高峰期，因此宣布封笔。2022年，倪匡获得了香港电影金像奖终身成就奖。我身上有個病啊，講出嚟10幾種，有啲講得，有啲唔講得。倪匡最後一次出席公開場合是在2019年的香港書展上，透露自己患有皮膚癌，不打算做手術化療，也坦言太太患有腦退化症需要照顧，所以他今年很少出席公眾場合。如今倪匡傳出去世的消息，也令不少粉絲感到相當不捨。記者綜合報道。好，现在疫情持续紧绷，推荐给大家可以使用我们旺旺水神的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。如果您的空间比较大，大约有8坪的话，那么可以选择这一组。好，如果你会说你的空间比较小啊，推荐给大家另外一组80ml的容量的雾化器。在哪里购买呢？就是到我们快点购网站上头就能够买得到。